好了，厉害了，厉害了，厉害了！这就是到了我人生唯一一次丢钱包的地方，就是跟周老师一起在这里丢的。是不是很熟悉？玩星期天的时候拍过一期大众小吃。走啊，搞两串。周老师提到羊肉串就迈不动嘴，迈不动脚了。怎么样，点不点？是什么？薯片还板筋都有，他板筋蛮卖蛮便宜。我刚刚看到有人点板筋。那就点呗。还有牛筋。哇，你才三岁啊！睡一小英雄过分了，睡一小英雄。是我不能，是我不能。我请不了，请不了。比不了，比不了，比不了。哎呀，这三岁要上天。我还行，我就想吃。好，超市点呢，我第一次来啊。快快快，羊肉串，快点。羊肉串，来五串吧。哇，这是炭烤哎。你的娃这么香，妈这么爱吃。可以拍一下吗？啊，可以拍，哎，随便拍。好香，好香。老板也蛮好的。那你很久之前就在老板这吃吗？以前吃呀，很少来。板筋呢？一次点啊？羊排什么一次点的呀？羊排来一串。好。他非要点羊蛋吗？在市中心的炭烤已经非常非常少了，哇，是不是很赞？哦，是不是很赞？好香啊，嗯，好香。Kaldı ama kardeş. Nice, nice. Nice, nice. 羊肉串，是什么？金子。牛。牛金子。这是啥？牛筋就牛筋了，还牛筋子呢？牛筋子。哎，串牛筋吃的感觉，跟以前的不同吗？嗯，还是觉得新疆人才是料理牛羊的高手。嗯，他的羊肉串你也吃，感觉不同。虽然是软软的，但烤出来很软中带韧，那种口感很棒，既不是软嗲嗲的，也不是很硬邦邦的，是不是？又有羊膻味，又不觉得很膻，就是羊那种味道，但是没有那么膻。嗯，处理的很好，火候很好，有膻味，你仔细吃，就是这种膻味才好吃。有的羊肉店把膻味全去掉了。好评好评，然后还想再吃饭。嗯，对。怎么样，赵老师有话要讲？他家羊肉闭着眼睛点，二十多年了、嗯。哇，随便一家店就是二十多年吗？我上小学的家伙。好吃，好吃。那时候牌子比较破，是一个红色的，都看不清字了的，就是后来他们家的。就是说在周老师还是这么大的时候。啊，对。
哇，好爽啊！好，给你吃一下它的这个羊排，你就知道什么叫爽了。嗯，酥脆，骨头都烤碎了。酒量也刚刚好。好吃，他把佐料还有那个羊的那种肉质的鲜嫩全部都烤在了一起，而且有点肥油，真的是很好吃，肥瘦相间的，焦香无敌，好评。我奶奶就给他过去了，我想放一会儿，谢谢。